今天又是一个不错的天气。我的蜜蜂一般都是摆在公路旁边，所以的话，无论是取蜜还是管理蜜蜂啊，都很方便。现在是8点多，这是隔壁村的狗，和我不熟啊，看到我都不敢上来了。那对面那些岩洞啊，都带大家去看过，那也是我养蜜蜂的地方。这里是看不清楚啊，直线距离差不多有700-800米。冬季山里面的颜色也挺漂亮啊。到春季的时候，一片绿油油的，所以一般我都是走路啊。骑车的话，经常要停来停去。这一路过来，全部都是野菊花和千里光。这种10月菊，我说的是农历啊，这种是有蜜有粉的，特别是千里光。早上温度还很低啊，蜜蜂就开始出勤了。今天要从这个悬崖往那边检查过去。每天像如果走路的话，差不多要走10多公里啊。这下面都是10月菊。现在早上温度应该只有6、7度。你看这蜜蜂，它后脚上黄黄带的是花粉啊。这种都是中蜂，学名也叫土蜂了。这一排过去全部都10月菊。这种学名叫地果，都是长在地面上的啊。我们这边土话叫地枇杷，夏天的时候果实成熟，挺好吃的啊。你看这一排过去都是。其实农村这些野果，无论是春夏秋冬啊，资源都非常的丰富。无论是农村边上还是大山里面。这个季节了，还有这么多猕猴桃，这种都不是带毛的啊。应该全部都熟透了。这猕猴桃藤粗吧，少说大几十年。一般猕猴桃啊，野生的这种藤很细的，我这样摇一下，估计都能往下掉。摇不下来啊，那说明还没成熟，确实，半成熟状态。如果这种没成熟啊，吃起来就有点涩口。不是涩口，酸啊。这种黄心的，这种一般都是黄心的啊，可能比较酸。不酸，而且很甜。烤房的话就大伯在那里打理，还有很多收尾工作啊，大伯慢慢做吧。还有发药树啊，他们都在那里帮忙。多摘一点放在兜里面，一路慢慢吃。这个季节了都还有灰白毛莓，漂亮吧？这种也是可以放心的吃的。上面都是食盐浆，也就是骨碎补。上次大伯受伤主要就是用这种，他就是把它削成片，然后的话就是加一点水磨，然后涂抹身上受伤的部位。早上温度很低，但是爬一下山的话又爬热了。早上起来差不多只有5、6度啊，那个样子啊。所以穿衣服的时候就把这个保暖衣的话就插到裤兜里面去，这样把它拿出来的话又会好一点。休息一会儿，一般我都是不赶啊。这是一个马蜂窝，马蜂窝和鸟窝是一样的啊，它只利用当年，第2年的就不要了。这条路基本上也只有我走啊。下面是通往镇上的公路，离镇上差不多20几公里。这种是火棘，这个季节正是成熟的季节。这种以前我们这边吃不饱饭啊，到山上直接摘来都是生吃的，还有用它来熬粥的。
这个季节呢全部熟透了，所以吃起来口感非常不错。刚才就是从那边寻过来的，看到蜂箱吗？严格来说啊，是从那边，公路在那边，差不多走了至少6、7里路了啊。这里的蜂箱都被大伯搬回去了。明年的话，他也不会跟我一起进山了。到时候我就是从哪里来就放哪里管理。这种是很小很小的那种，马蜂啊，这种对蜜蜂是没有威胁的。我一般都是选择像这些小岩洞，这种岩洞是非常多，我们这边。慢慢走吧。这上面也都是食盐浆。其实我没有资质来介绍这些、说这些啊，但是有的朋友问啊，其实问的还不少，那我就说一下，是我们这边用的方法啊。一般的话就是说这个是没有用的，啊，就是用这种，你们看啊，你们看它的肉，啊，里面都是米白色的，怎么用呢？一般就是说你哪里受伤了啊，比如说跌打损伤啊、摔着了，然后的话必须要这样弄断啊，然后的话再加一点点水，这样磨，水不能加多了，加多了的话它就稀释的，太稀释了，没什么浓度了。磨了之后，然后的话就直接这样擦，啊，我们这边都是这样的用法，所以你们当地有食盐浆的话，也可以把它采回家啊，然后把它晾干、晒干都可以。直接来保存，我感觉也没什么大问题。食盐浆一般都生长在这些岩石上面，你看一下你们当地有没有？应该有啊。还有生长在古树上面的，但是生长在这些岩石上面的会好一点。有的朋友他说你到时候取的冬桂蜜，冬桂是啥样？就是这样，学名叫铃木，在我们这边分布的就有10多种啊。今年花期推迟了。可能是前段时间连续的高温干旱的原因啊，后来下一段时间雨的话，然后才开花。这个也是啊。那至少还要10天才能取蜂蜜。这个地方10多年前有位老人在这里养羊，后来不让养羊了啊，我就用来养蜜蜂了。哇，起码走了10多里路了，都不止哦。这群蜜蜂是被大伯搬回去了，到时候这里全部把它利用起来，至少可以摆7、8群蜜蜂啊。蜜蜂能不能来也不一定啊，因为我都是蜂桶、空桶摆在那里，引诱野生蜜蜂过来筑巢的。这下面看着像泥土一样的东西啊，不是泥土，是羊粪，还清晰可见啊，颗粒的。10多年了。听说以前羊啊，晚上都是住在这洞里面，那边过去还有，我们进去看一下啊。夏天就洞穴就不要乱钻，洞穴不深不大啊，但是养20、30只应该是没有问题。最主要是这里面住着舒服啊，冬暖夏凉的。这么多羊粪不利用起来确实可惜了啊。那明年在这里多种植几棵果树吧，品种多种几种啊。巡山巡到这里来的时候，随时都有果子吃啊。刚才坐在这里休息的时候，看了一下评论区，昨天的评论有人问去年好像是4、5月份那个时候的视频啊，就是到那里管理蜜蜂，然后有一个土匪洞，听说鼎盛时期啊住了10多位土匪。洞口比较宽啊，越到里面越狭小，最后好像就只有这么高了啊，人是进不去了。加上去年是4、5月份有蛇也不敢进去啊，然后就发现里面差不多有这么粗啊，白白的那个东西，差不多有2米多长。然后那位朋友他说能不能再进去看一下是什么东西？可以啊，刚好明天要经过那里。经过那里的话，带个手电，然后再用手机焦距啊，用手电照着把它拉近，看一下是什么。现在是下午了，温度升起来了，你们看这蜜蜂，听到嗡嗡响吗？这种10月菊啊，牛蜜散粉还是比较猛的啊。
只有你独自在家吗？火牛、铁头，不是大黄。哎，你们怎么把铁头孤立了？小六嘞？我看到你了，小六。走吧。我每天最怕的2件事就是做饭，给自己做饭，给虎妞他们做饭。这个灶很给力啊，基本上一点点柴火就能煮一餐饭。铁头，你怕不怕火啊？我就别舔我。然后再把门关起来，火会烧得更旺一点。今天给他们喂的是猪肺和一点猪肉。大伯不能常来了啊，把肉也煮给他们吧。算了，铁头，认个输就算了。哎，铁头，虎妞，你啥意思啊？他刚刚病才好，你还欺负他？小六，你管不管？啊，你一个小六。因为经常给他们砍骨头，所以这里只备了一把砍骨刀啊。这个的话，切猪肺真的是没有菜刀好切。火很旺啊，如果这个门不关啊，就没这么旺。今天太阳从西边出来的嘛，大黄和虎妞都玩到一起去了。你一个虎妞，好了，大黄，好，这样就对了啊。好了，行，你这个虎妞，好，可以，大黄好样的啊，好样的。你一个小六，你在这里干嘛？你一个小六，铁头都不和他们一起玩。铁头，你干嘛不合群？啊，我问你干嘛不合群？病了一段时间啊，这个耳朵趴下来了。不合群，又不服输。又特别好强，你这个铁头这个名字真的是很符合你。虎妞每次和他打架啊，他处于下风，但是他就是不服输，这就是我喜欢他这个个性。好了，铁头，不许抢啊！走，开餐喽！来，好样的，铁头！今天都开始吃东西，大黄你去吃嘛。老是我在这里，你在这里装模作样，我还不知道你。快去，要不然猪肺他们都选完了，快去呀！猪肺他们都非常的喜欢吃，煮饭非常麻烦啊，一套流程下来要1个多小时。所有的朋友说视频怎么时长越来越短了？确实，大伯在这里帮我的时候，为我省下了很多时间。那大伯离我这里的话，还有比较远的一段山路要走啊，所以他就不能经常来了。那我以后的事情会非常的多，所以视频时长啊就没那么长了。另外铁头的话，他和大黄、小六、虎妞他们都玩不到一起去啊，挺可怜的。那下次看到品相好的田园犬，给小六买一只伴回来吧。好，那就分享到这里，明天见。